一起来听一下这台车的发动机异响。就是这种咔咔的异响声，差点让车主大修了发动机。之前换了一个高压油泵，异响声依然没有得到解决。对于像这种发动机传来的异响声，我们千万不要乱修，我们只需看这里就知道发动机的故障所在。大修什么发动机，换什么高压油泵？修理工修车必须找准问题再维修，千万不能给车主乱更换配件。尤其像发动机这种关键的部件出现了故障，老铁们在维修的时候一定要找准家。下面就是我维修这台车发动机异响的维修全过程。首先，我们将发动机正时盖上这个头轮轴的电池阀给它拆下来。拆掉了这个电池阀，首先我们检查一下这个电池阀工作是否正常。经过了检查，这个电池阀工作一切正常。电池阀工作正常，我们就直接检查凸轮轴内部的3位4通油压控制阀。这个阀经过检查，里边已经卡死了，不动了。那么毛病就直接锁定为这个3位4通的油压控制阀出现了故障。下面我们就把这个凸轮轴的油压控制阀给它拆下来，看看毛病到底出在哪。它一旦损坏了，就会导致发动机供油不好，发动机产生的咔咔咔的异响声。经过了我们细心的检查，发现了故障的所在，就是这台车的凸轮轴的油压控制阀内部堵塞，导致的供油不好，产生的发动机出现了敲缸式的异响声。发动机保养不当，加了假机油，以及长时间不清洗发动机，就会导致这种发动机的故障。这个电磁阀内部已经完全卡住了，现在用手推，内部都推不动。我们必须得把内部的积碳给它清洗掉，油泥给它清洗出来，就能把这个电磁阀重新给它修复好。看这个电磁阀洗出了油泥有多脏啊，内部啊黢黑的。下面我们就将清洗好的油压控制阀进行检测。之前这个电磁阀内部被油泥和鸡蛋卡住了，它不动了。现在清洗完了，内部现在用手一动，里外都能窜动开，这就证明电磁阀现在工作正常了。之前卡住了，肯定不会上油。下一步的操作，我们将凸轮轴的油压控制阀给它安装到车上，然后我们进行打车来试车，看看发动机还有没有之前传出的敲缸式的咔咔咔的异响声。我是来自辽宁省盘锦市的一名汽车修理工。老铁们，你们的爱车如果有故障困扰着你们随时都可以来咨询我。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，尽量不换。说我为老铁们省的钱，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，它不香吗？何苦要多花冤枉钱？说话之间，发动机已经马上要组装完毕了。下一步插好机油尺，然后咱们进行发动机打车。发动机完美启动，这才是大众奥迪的1耳3个8的发动机该有的声音。看到这里的老铁们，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满意吗？